我觉得今天很多人讨厌蔡英文，你对他的政策是他有做不好的地方，我觉得当然你可以讨厌他，但是蔡英文他至少是一个言行方面正常的人，我觉得韩国瑜今天让我最害怕一点是，他为了他个人的政治利益，他在煽动仇恨，他在煽动分裂，对，甚至他讲一些我们无法对我们的小朋友教育该讲的话，讲一些跟情色有关的话，讲一些脏话，他不在乎，他在乎的是他个人的政治利益。我不是要讲蔡英文他今天选总统，我至少我认为他是为了台湾不要被中国并吞，那是站在一个高度，是包含赖清德也是。但是蔡英韩国瑜为了是什么？真的是为了世上苦人多吗？还是为了他自己的一个政治利益？今天有一个香港的记者就问我，他说为什么韩国瑜决定要选这个总统？就他才刚刚当那天意和民意，对，我说他其实是个迷信的人。他认为那是天意。他认为他当初不到三十几岁就当上立法委员，还连当三届。他认为这是他其实他我认为他是个迷信的人。他为什么要换风水啊什么？他认为那是上天给他的一个机运，在他二十几岁的时候当了连续三年的立委，那是很多人羡慕的。对，后来他失落了，老天不要他了。去年老天又要他了，让他不在一个不可能在高雄赢的地方赢了。这个运是千载难逢的，要靠这个运一气水上总统，他这辈子就发达了。他是站在这个角度，他不是站在什么为了台湾、为了这个国家，不是。当一个人只为了自己自私自利的时候，他可以无所不用其极。就像毛泽东当时他大权被刘少奇所夺的时候，他不惜发动文化大革命，搞十年，把中国基本上搞到一个殆尽，整个快破产了。他为了他自己的权利。对，我怕的是韩国瑜也是这样。我觉得我们今天在讨论那个追踪器，我觉得可能有一些可能会让我们很多失去很多该讨论的东西。我举个例子。这两天来台湾有一个新疆人，我一直很想讲这个议题。他叫做 Gurbahar， 他是个女性，他是个三个妈妈、三个子女的妈妈。他其实是维吾尔族人，他是哈萨克人，他是等于不是中国公民，只是他是维吾尔族人。他二十多年来在做这个双边贸易。他2017年被关在教育营465天。你知道他多惨吗？现在新疆有300万到500万人被关进去。他们每个月只能够洗澡一次2分钟，身上都是每个月洗一次澡，两分钟，然后所以大家身上都是皮肤病，结果头发全部被剃掉剃光，因为怕你有长头虱。对，很多妇女被关进来，里面关起来8平大的房间，40个人，里面从14岁到70岁，每个一天只能睡4个小时，两个人睡一班，每个人脚上绑的是5公斤的脚链，每个人哦。他打有时打了个喷嚏，被罚站12个小时。然后很多妇女进来怀孕了，会分泌乳汁嘛？那个乳汁就在身上，整个干在胸前。没办法洗澡，臭掉。给他们吃一种药，每个人全部停经，因为你有月经还很麻烦呢、啊。还要卫生棉什么，全部停经。然后甚至怀孕的妇女全部强制堕胎。然后。他们吃一个药之后，他们整个人整天迷迷糊糊的，躺在那个铁床上，竟然不会痛，然后整个人会失去忘记我怎么进来的，吃一种药，而且强迫你每天吃。还有的妇女是遭到性侵。他来台湾，告诉我们，千万不要今天台湾变成明日新疆。我不需要讲，我怕的是什么？我怕的是韩国瑜如果真的当上了总统，他为他个人的自私，他个人的利益，他什么都可以抛弃掉。我觉得这不是危言耸听。今天这位女士来台湾，她为什么来讲这件事情？她现在这件事情现在就发生在新疆，而韩国瑜说两岸关系是爸爸的关系。我不晓得她的爸爸是不是对岸。爸爸叫你该做什么，你是不是就要做什么？还是他敢骂对岸王蛋呢？如果你敢骂的话，我佩服你。所以我不需要讲，他不敢嘛。所以我觉得今天在这些问题上。为什么国际间今天的香港这么担心今日台湾明日香港？为什么这位新疆的女士要来台湾讲这个东西？我必须要讲，就是说我们其实今天面临到就是很关键的选择。我觉得我们真的，我觉得中产阶级要出来投票。这个票，我觉得不是为了说你可以，不是为了支持蔡英文，而是我觉得要表达的是，我们要维护台湾的价值，还有维护我们现有的生活方式。是，对。其实，在几年以前呢、啊，那么。
新疆对不对哦、嗯？新疆开始每隔30公里设一个武装的岗哨，嗯，然后呢，那时候我们有去，如果有人要去旅行的话哈，你每30公里就是一个武装拿 AK-47的岗哨嘛，嗯，然后紧接而来，后来他们家免户人家家里的菜刀，嗯，全部都要管制，嗯，都打雷射的相关的东西。我家人那时我记得几年前呐、啊，到新疆的时候，他们发生一件事，为什么呢？他们要即将进去的下一个站，突然间，那么公安武警把所有的全部封住，为什么呢？嗯、原来里面60几家饭店跟民宿，一夕之间全部列为拆除，嗯，所有的人不准进去，然后开始抓人，然后你这些观光客全部后退。那当时就想说，那我怎么办？前面的行程怎么办？旅程怎么办？黑丁到哪集？整个新疆封，你还记得吗？有一段时间，大概长达几个月的时间，新疆是禁止观光跟旅游的。嗯，那时候听说就是把这个几百万人的这个维吾尔族的相关的被囚禁的人进行换地方囚禁的一个工程啊。嗯，所以你就知道他们对维吾尔族人是这么残忍。现在已经21世纪，他们还这样做啊？他有什么事做不出来？那我请你，我为什么要跟你统一啊？